我关掉空调，我家鸟的反应。天天开空调多费电啊！我给你买了电风扇呢。咱们好好说话，我还做了冰棍给你降降温，里面我还加了蔬菜，营养又结束，又凉又香又上口，香菜冰棍。来吃一口嘛。别着急呀，那咱家不是还有冰店吗？一小都不了。好了，不逗你了。知道你穿的羽绒服很怕热，夏天开空调，电费是一大笔开销。今年趁国服换了这台美的酷省电 Ultra， 它是超一级能效。打开酷省电模式 ，AI 扫把加持，愈用愈省电，用多少省多少电费，在 AP 上都能看到。770立方米的大循环风量，房间几分钟就凉快，4维空风也不怕把小鸟吹感冒了。最近还有京东的50电费补贴，记得领哦。结果第二天早上。给你做饭呀。想把你写成一首歌，想养一只猫。哦，我吃大汉堡、大薯条、麦乐鸡块，还有大杯可乐，真是太香了。我自己做的，我自己都不吃。哎呀，别生气了，那些你又不能吃，我给你变个魔术呀。小鸟知道自己是鸟吗？我家鸟竟然觉得自己是人。如果鸟粮直接给它，老子给你掀了！那我放炸锅烤一下。叮咚，熟了，吃吧，烤过了。没错，他们吃了。当我用电脑时，他也想要，于是我给他也买了一部。怎么这么小？我骗你什么了？这就是电脑呀！信你个鬼，你个赵刀，坏的很。你再说一次。由于我家鸟每天6点都会把我吵醒，于是我今天故意早起1小时，把它吵醒。小乖乖，出去玩呀！出去玩嘛！妈咪，冲！哪天你也别想休息。麦当劳汉堡，包，麦当劳酥球，帮我和小鸟一起玩游戏。偶像明星、实力歌手来了。这次我必须抽他，没死我了，他抽我也行。你快看，这动作太帅了，我们也拍一个吧。放心吧。哟，一会儿没见，你怎么变了副鸟样？哎，你别碰我，你让我觉得可怕。怎么会有这么粘人的鸟啊？天高亮！玩手机时，走到哪跟到哪。如果你把它放门外，当养鹦鹉的人看完宫崎骏新片后，回家感觉鹦鹉看我的眼神不太对劲。你想吃掉我吗？平时我就看你不对劲，看完电影才知道，原来这里面都是你兄弟，知不知道谈到怎么治我？小鸟虽然不知道什么是离别，它只知道箱子一出现，我就会消失很久。但这次，你信不信？为什么不明白？有电了，这是一场酣畅淋漓的遛鸟。先给小鸟接盆水，过来洗澡了。终于可以放松一下。成天遛鸟，稍不注意就容易黑。还好把小奶猫带来了，多亏它让我养白。和冷皮的胖胖同框也不怕被比下去。小鸟不可以用袋子面霜。小气鬼，像个宝贝似的。肯定是宝贝啊！我一薄皮想变埋做呢，好不容易找到个植物提取的很温和的面霜，晒了那么久，直接擦了也很舒服，浪费不了一秒。哇，细提心机。在网上看了间小鸟民宿，哇，真的有小鸟耶！太可爱了，人也不亲你一下。
不会还有人不知道鸟怎么用吧？王炸！洗洗还可以用。它洗多久我就可以玩多久。飞龙岛历险记啦，我在里面收集了好多可爱的小飞龙，也种了各种蔬菜水果，体验了一把农场主的快乐。看我的小岛，在我的建议下，已经变成美丽温馨的小家园啦。你再说一次。对你想的死心裂肺有什么结果 Baby, I'm playing on you tonight. Once you're down, it's your life. 别这么凶呀，我给你找个老婆要不要？那你出去叼这个东西回来，我给你讨老婆。算了，没有老婆本，咱就自己生。不好意思，生了个弟弟。风吹起你鬓间。过来你就知道了。你快看啊，纳维莱特和你长得好像啊，他是白毛狼虎，你也是哎。你叫他爸爸，我怀胎10月，辛辛苦苦把你养大，你管别人叫爸，我好伤心。除非你抽个纳维莱特给我，不然别想我原谅你。来吧，养鸟千日，用鸟一时。来吧！你这鸡爪子没什么怄气啊！再来。哦，进了！纳维莱特。啊！出来！出去玩这么开心啊？要怎么感谢我？进展，中火杂志，炸到主歌表皮开始发白后，开始升温。别叫了，我要睡觉了。您好，前台，听到您这边有呼救声，请问需要帮助吗？熬这么晚，脸色一整个垮掉，还好装备带的齐全。别着急，怎么会忘了你？好了。黄气下去了，脸看着亮了1个度，感觉还能熬一会儿。睡觉，不然灌溉水白用了。钢铁的气色，我想撑到明天。哎，小鸟是不可以上床睡觉的，不信你看阿呆。你给我出来解释一下，沙发上的洞怎么回事？追不上我吧！啦 Later， 阿呆去世了，被奶奶一巴掌拍没了。我问奶奶为什么要这么做，都是因为他乱有东西。知道奶奶的巴掌有铁锅那么大，现在改过自新你还来得及。不可以要衣服哦。这个是我新买的哆啦 A 梦卫衣，不仅百搭，上面还有我喜欢的图案。在得物上只花了100块不到，评论区还能抢1000元无门槛优惠券，而且都是品牌直发，现货不用等。你去哪里呀？奶奶。早上不想起床，千万不要和小鸟对视，否则。吃早餐千万不要让小鸟看见。背着我吃什么？今天敢偷吃，明天就敢偷人。哎，这是什么这么好吃？你姑妈的儿子。姑妈的儿子。又怎么了？出去玩我要先师傅一下，你看这脸被你熬得蜡黄，怎么出门见人？我的嘴也黄耶。加卡布。这脸总算从见风明了，亮堂堂的气色好了不少。安排。拍什么拍？没见过小可爱吗？撞死你！当你拥有一只和尚，就等于拥有了一只小狗、一只小猫、一只哈哈怪。过来呀，我不挠你了。看我给你准备了什么好吃的。你啊！哎，哪有什么岁月静好，都是铲屎官在负重前行。好在家里有这个小米无线洗涤机2，用它清洁不仅灵活省力，还能180度烫到，死角也能清理。母婴级的活水杀菌很适合养宠家庭，用完后一键烘干滚刷，真的好方便。Later， 你干嘛？ I'm so motherfucking
talking, tired all the time. 10 a.m. tired. 1 p.m. tired. 6 p.m. so tired. All day tired. 可以摸你的脸吗？我不是故意的。不开心啊？不开心就养鸟啊！胖胖，我回来啦。想我没有啊？想我啦？想我就过来，快点过来抱抱。给你带了个玩具。抓到了，快点！你身上，在你身上。哎，这个不是这样玩的啦！我的也很幽默吗？这我的小鸟，快看啊！我承认，这是我养过最可爱的一只鸟，感觉它是独一无二的。我把它当成小宝贝，可爱到想一口吃掉它。我相信它不会离开我，怎样它都不会嫌弃我，因为我知道它是最爱我的。有时候我就在想，他只能陪我10几年，就算犯了错也别打他。他又不会说话，从小就离开了妈妈，我是他在这个世界上唯一的亲人。只是每当到这时候，我都会哭泣。我跟你们说，养这种小东西绝不能太宠溺。早上帮我把讨厌的台灯咬烂了，我连句谢谢也不说，给自己做个早餐，做好了，突然没胃口，先放在一边，然后我就做我自己喜欢做的事情，根本不用考虑他的感受，居然敢偷吃我的早餐，我直接把餐盘收走，一点都不留给他。上个月水费太贵了，他不配洗澡，拿点开水给他擦擦嘴巴和爪子，烫死他。下班回家的路上看见一只鸟，喂，不走行不行啊？我养你。啊？你不走行不行啊？我养你。好冰啊！走就走啊！找肉丝诶。谁懂啊？名字最后一个字叠字再加宝贝，谁不心动啊？小鸟，胖胖宝贝。刚开始我以为就是养一只鸟而已，那后来呢？后来我发现，我是多了一个家人。看完你就知道发给谁了。早睡困，晚睡困，不睡困，睡了更困，天天困，天天睡，天天睡，天天困。唯有一句3饭了宝贝，才能让你灵魂归位。胖胖，你要老婆不要？你说要，我就给你变一个。来吧，走起。这个不是给你找的老婆啊，你老婆还在前面，快走。这个才是，怎么样？漂亮吧？好有夫妻相哦。给你个红包，你能让我摸摸吗？过年摸鸟头，万事不用愁；过年摸鸟嘴，顺风又顺水；过年摸鸟背，大富又大贵。爸爸，妈妈总是对我说，爸爸妈妈最爱我，我却总是不明白爱是什么。爸爸，小姐姐，你看我的鸟可爱吗？好萌啊！不可以乱飞哦。奶奶，你看什么呀？妈妈，你今天有点奇怪呀，怪可爱的。给你们看看我养的恐龙后代。哎呦，脖子咬断了，买菜去不去？过来，不要乱飞哦。淘气路边的小鸟。
谁知道这是什么品种啊？想抓过来给胖胖当老婆。什么是天使小鸟？你带它一起逛超市，会乖乖的陪在你身边，不会乱叫，也不会乱飞。哎，胖胖，你给我回来，胖胖！逛超市，鸟逛没了，飞哪去了呀？胖胖，给我回来！啊呢，终于找到它了。胖胖，你怎么那么调皮呀？乱飞！你知道外面的小鸟都被抓过去做成北京烤鸭了吗？气死我了！给我过来，带你去买好吃的。是否有梦等来？别害怕，这是垃圾，这是手机，这是。你好 ，Hello， 那我能摸摸你吗？你真可爱，你真胖啊！你简直都是我梦中情猫。哦，他让人摸。你没有对象，还没有小鸟，你冬天怎么活啊？修鸟信任度测试：1. 用手抓住鸟头停留5秒，不反抗即为成功。算了，我怕你待会猥亵了。2. 对修鸟拍手出拳，不闪躲即为成功。对不起，真的打到了，赶紧安抚。再试试悄悄摸鱼脑袋。3. 轻轻抓住尾巴摇晃，不反抗即为成功，没有一点难度。拜拜。这老爷得惯啥样啊？哎呀妈，别掉锅去！哎呀妈，就煮的面条都得背着他啊！煮的面条都得背他。有小鸡了，已经不想和没有小鸡的人说话了，感觉不是一个层次的人了。小鸟会自己上厕所了。加油努力，那只要用力，拉不出来没关系，少干个屁。爸妈的临回家的时候，正担心你去死，结果你上蹿下跳的样子，看着比我还勇士，浑身上下都透着精神，而且还不挑食。笨蛋小鸟只要被人摸一下头，就开始喜欢人类。一个人停停走走，找不到出口。床单太久没洗，都长小鸟了，做成挂件吧。每个早晨7点半就自然醒。星期天不上班，一直睡到下午，这就是我废物的一天。中央气象台预计，从明天开始，新一股较强的冷空气将来袭，这也将是今年下半年以来最强的冷空气。有人问我养鸟有什么用？当你叫它时，它会句句有回应。看吗？好大只。当你独自工作学习时，小鸟会乖乖的陪。干什么呀？当我凌晨1点想起有个快件没拿，但又很害怕，小鸟会变成我的挡子陪我下楼。好怕怕，我要回家！快点给我开门，外面好黑呀！小鸟知道自己是鸟吗？各家鸟竟然觉得自己是人。如果鸟粮直接给它，老子给你掀了！那我放炸锅烤一下。叮咚，熟了，吃吧，烤过了。没错，它们吃了。当我用电脑时，它也想要，于是我给它也买了一部。怎么这么小？我骗你什么了？这就是电脑呀！信你个鬼！你个赵导，坏的很。你再说一次。由于我家鸟每天6点都会把我吵醒，于是我今天故意早起1小时，把它吵醒。小乖乖，出去玩呀！出去玩嘛！妈咪，冲！哪天你也别想休息。麦当劳汉堡，包，麦当劳薯条，给小鸟当男妈妈的一天。早上6点放完影。
玩吧，谁玩得过你呀？8点半下楼遛鸟。哼，真漂亮，比你漂亮。他转身就走了，像下定了某种决心。你下来呀！再也没有看我一眼。12点做好吃的哄他。好大哦，会反哺了，他想咬我。爆浆了。下午5点，10万祖父看熊矮的参加。住口！给我个面子。哎，又要收拾烂摊子了。还好我有 OK 披萨 DT2 Pro， 甭管碎子线还是鸟粮鸟羽毛，通通搞定。开动一样的真空吸口，小旋风直接开吸，而且用过的洗脸巾坐上去就能2次利用，拖地的活也给干了，2个眼色的地上的鸟玩具也不会撞到。他可比你怪多了。当我和小鸟一起玩游戏，偶像明星实力歌手来了，这次我必须抽他，没死我了，他抽我也行。你快看，这动作太帅了，我们也拍一个吧。放心吧。哟，一会儿没见，你怎么变了副鸟样？哎，你别碰我，你让我觉得可怕。怎么会有这么粘人的鸟啊？天高亮！玩手机时，走到哪跟到哪。如果你把它挂门外，当养鹦鹉的人看完宫崎骏新片后，回家感觉鹦鹉看我的眼神不太对劲。你想吃掉我吗？其实我就看你不对眼，看完电影才知道，原来这里面都是兄弟，这么热还能怎么吃我？再见了，有鸟后的迷惑行为，当我洗完手总是忍不住我在身上弹弹。当他打哈欠，我总忍不住。手机的铃声全部是鸟叫。甚至我的牙刷，你能给我新牙刷录个语音包吗？说点好的就行，开始你的表演。你说啊，不给我面子是吧？上次阿贝也是不给我面子，你知道后来怎么了？识时务者为俊鸟，对着我的骨传导牙刷，再给你一次机会，说好听的。刷干净了，真棒！当我假装嫌弃我家鸟，等他偷吃我的披萨，吃骨切掉，扔进垃圾桶。当他偷喝我的水杯，当他偷睡我的床，咦，好臭！又得重新洗了。刚好这抖音上的秒杀品条入手的立白洗衣液可以用上，一瓶才不到9块9。这个洗衣液不仅去腥早去除异味，还能99%除菌率。这样洗完我才敢用你睡过的。现在点商城进入秒杀频道或直接点评论区就能领取这个9块9省钱攻略，买不用多少。还有新香叶抽纸和历史香味沐浴露都有官方限量补贴。发现你也很臭，要不小鸟虽然不知道什么是离别，它只知道箱子一出现，我就会消失很久。但这次，你去不去？有电了，这是一场酣畅淋漓的遛鸟。先给小鸟接盆水，过来洗澡了。终于可以放松一下，成天遛鸟稍不注意就容易黑，还好把小奶凤带来了，多亏它让我养白。和冷皮的胖胖同框也不怕被比下去。小鸟不可以用袋子面霜，小气鬼，像个宝贝似的。肯定是宝贝啊！我一薄皮想变白做呢，好不容易找到个植物提取很温和的面霜，晒了那么久，直接擦脸也很舒服，浪费不了一秒。哇，细提心机！在网上看了间小鸟民宿，哇，真的有小鸟耶！太可爱了，没人不亲你一下。
这是我给他买的玩具，看别人家咬的会爬上去咬。我买了。这是我的拖鞋，这是我用心给他做的饮水机。这是我喝水的杯子。奶奶，他们去厨房了。这是给他做的营养大餐。不吃。这是我可怜的晚餐。你有没有良心啊？这是给他买的洗白白变漂亮的水。这是我提亮的水。你这个冷皮就别浪费我的灌溉水了。为了伺候你，我熬得脸蜡黄，就靠它虚名提气色。你只配用矿泉水。哇，又白又亮，我的状态又不一样了。心情好，不和你纠缠，睡觉去。那这是你的窝，这是我的窝。我希望你晚上。What the fuck？ 谁他去保不生气，安心睡饱觉，不然白提气色了。不会还有人不知道鸟怎么用吧？王炸！洗洗还可以用。它洗多久我就可以往多久飞龙岛历险记啦！我在里面收集了好多可爱的小飞龙，也种了各种蔬菜水果，体验了一把农场主的快乐。看我的小岛在我的建议下已经变成美丽温馨的小家园啦！你再说一次。We will 对你上的死心也没有什么结果。Baby I'm playing on you tonight， 看是哪里就来。别这么凶呀，我给你找个老婆要不要？那你出去叼这个东西回来，我给你讨老婆。算了，没有老婆本，咱就自己生。不好意思，是我的弟弟。过来你就知道了。你快看啊，纳维莱特和你长得好像啊，他是白毛狼虎，你也是哎。你说他爸爸，我怀胎10月，辛辛苦苦把你养大，你管别人叫爸，我好伤心。除非你抽个纳维莱特给我，不然别想我原谅你。来吧，羊咬千日，用咬10。来吧！这鸡爪子没什么怄气啊，再来。进！进了！纳维莱特！出去玩这么开心啊？要怎么感谢我？进展，中火炸制，炸到主个表皮开始发白后，开始升温。别叫了，我要睡觉了。您好，前台，听到您这边有呼救声，请问需要帮助吗？熬这么晚，脸色一整个垮掉，还好装备带的齐全。别着急，怎么会忘了你？好了。黄气下去了，脸看着亮了1个度，感觉还能熬一会儿。睡觉，不然灌溉水白用了。钢铁的气色，我想撑到明天。小鸟是不可以上床睡觉的。不信你看阿呆。当人走了，手还在摸鸟时，我家鸟的反应。当我生病时，没事的，我忍一忍，睡醒可能就好了。鸟生病时，宝宝你怎么了？是想语言吗？不行，我这就带你去医院，再晚点就要痊愈了。我不想吃饭时，过饭点了，怎么不饿？算了，不吃了。小鸟不想吃饭时，你知道大壮不吃饭我是怎么治他的吗？当我拉肚子，看什么看？谁没拉过肚子？拉一拉还排毒呢。当小鸟拉肚子，白菜牛黄是否过多？室温多少？这血丝还食物成长，你可来看一下。当我给自己洗澡，给鸟洗澡，放上玩具，点心音乐。
还专门为它换了气泡热水器，还比普通热水器多一个测温点，调温更灵敏，有中家院1级恒温认证，家里多数同时用水也不会忽冷忽热。我还加了3万块升级了气泡洗功能，不仅可以深度清洁小鸟羽毛，滋润皮肤，还可以去除食物农残激素，安装还不花钱，而且整机质保10年。给自己买东西时，这啥呀？就敢要9块？算了，忽然也不是很想要。给鸟买东西时，多少来着？不管了，买它买它。